大家好，我是姜士奇，今天是士奇爱讲股的第十九之一集。那我们在第十九集的时候有教大家怎么样去抓歌，把歌曲的节奏抓出来。那今天呢，我主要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怎么样去抓我们讲的过门。好，其实在抓过门呢、其实跟在我们在抓节奏其实是一样，但是很多的朋友他都问说啊，老师我怎么这个过门抓不出来啦，或者是他到底在打什么东西。其实大家去抓过门的时候啊，因为基本上来讲啦、我们一套股上面它会有很多的声响，比方说它有疼痛的声音，它有拔的声音。那我们先讲疼痛的声音好了。基本上在我们的痛上面呢、它又有分我们的寸数不一样，深度不一样，股皮的材质不一样，调的紧度不一样，所以基本上每一个人打出来的股的高低音其实都不太一样。所以你们不用刻意说，奇怪，我听到这个是咚，而、我的这套股是咚，奇怪，那我要打在哪里？那基本上我们基本上去抓歌的时候，我们都会先去听它的，可能它大概里面会有的疼痛的高低音会有几颗。如果说你只有听到它的痛跟落地鼓是咚咚咚，好，我听到三个高低音，好，那基本上你就用你的鼓组里面的三个两个疼痛一个落地鼓下去搭配就好了。我们没有办法说每一首歌都跟它高低音是一模一样。今天如果说你们表演十首歌，如果每一首歌的高低音不一样，你不就在歌曲的当中就一直在调那个高低音而已。所以基本上我们会抓一个它的大概。那而且有时候可能有一些鼓，他们录音的时候，鼓手在录音的时候，他可能痛痛有三颗，落地鼓有两颗，那可能你的鼓组只有两颗痛，一颗落地鼓，那没关系，那你基本上我们就可以把两颗高的痛把它合成同一颗打，然后把落地鼓的声音两颗浓缩成一颗打，这样也可以，基本上就是自己去调配啦。那在算拍子上面呢、我们基本上跟我们上一集在教大家怎么样去算节奏的拍子其实是一样的。一样你是要先去跟着它的拍子，再来就是把它的点给算出来。另外一种就是其实我们在听过门的时候或者是听节奏的时候，大家可以试着去把你听到的声响把它唱出来。基本上你可以唱出来的话、你对于它的拍子就会比较确定。然后你把它算唱出来之后，你再去算它的拍子就会比较好算一点点。好，接下来这个过门大家可以先听看看。好，它的过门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一 and 二 and 三 and 四 and 一 and 二 and 三 and 四 and 一。好，它的过门的声响是哒咚。哒哒哒咚哒哒咚咚咚，哒咚哒哒哒咚哒哒咚咚。好，大家听出来它的声响的时候，大家就可以进而去把它的拍子算出来。它的过门的声响是哒咚哒哒哒咚哒哒咚咚，所以你们就可以去算哒咚哒哒哒咚哒哒咚咚。所以第一拍就是哒咚嘛，就是我们第一拍的第一下跟第三下。然后哒咚哒哒哒，所以第二拍就是一二四，哒咚哒哒哒咚哒，第三拍就是一三，哒咚哒哒哒咚哒哒咚咚，第四拍就是一二三。我们把拍子算出来之后，我们再去听它的高低音，哒咚，好，那可能就是小鼓跟痛腕，哒咚哒哒哒咚，好，那第二拍就是一二四的小鼓。哒咚哒哒哒，好，那第三拍咚哒，可能就是痛腕跟小鼓，哒咚咚就是小鼓、痛腕、落地鼓。那以这样子下去，你先把它唱出来，再一个一个慢慢算，你就会大概知道它在打什么拍子，它大概在打什么样的高低音。然后你再用你自己，比方说我已经唱得出来，我去打，看我现在打出来的声响跟我刚刚听的有没有一样。基本上如果差不多的话，可能只有高低音落差一点点，或者是拍子，主要就是拍子会抓错啦。如果高低音落差一点点，其实都还好，因为你就想办法去找出你的整套鼓里面比较接近的声音就 OK 了。
好，接下来啊，这个节奏跟这个过门，大家可以听看看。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一 and 二 and 三 and 四 and 一 and 二 and 三 and 四 and 一。哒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咚咚。好，大家大概听出来它的拍子了，或者是大家已经听出来它的旋律了，我们就会去算它的旋律是哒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咚咚。所以哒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咚咚。所以第一拍就会是一二四，但是一二是小鼓，四是铜腕。然后第二拍就是一三四，哒哒咚咚，哒哒。所以第二拍就是一三四，一的铜腕，三四的小鼓。然后第哒哒咚咚，哒哒咚咚。第三拍就是二三，二的时候它是一个高一个低嘛，所以就是铜腕跟铜兔，哒哒咚咚，哒哒咚咚，哒咚咚。所以第四拍就是一二三，一的小鼓，二的铜腕，三的落地鼓。好，今天教大家的怎么样去算出我们的过门的拍子啊，大家可以加以去练习，尽量多去听，多去试，然后你可以多去参考，比方说先找一些慢歌来听，因为越快的歌其实它的时间越快，所以你对于反应的时间就比较少一点点。所以通常我们抓歌，你都可以先从慢歌开始抓，先把声音可以唱出来，把点抓出来，再去听看看它的统统的高低音是怎么排列的。那多去尝试，多去听，你的听力就会变好，你就可以比较快可以分辨出这个过门它的高低音啊，或者是它打在拔的声音啊，打在统统的声音啊，是在什么位置上面。好，今天是四期爱讲鼓的十九之一集。如果各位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就是对于抓歌，不管是我们的过门节奏，或者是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的话，都可以在下方留言，我会尽力的去回复大家。四期爱讲鼓，谢谢各位的收看。